怎么样，满意吗？这房子挺好的，我很满意。不过买房子的钱我要出一半。全款我已经付过了。那我也要出一半。好，为了我们大小姐的尊严，为了随时做好被你甩掉的准备，赶紧送我回去吧，我还有事情要办呢。好。哦，对了，能不能让我顺便拜访一下我未来的岳母啊？想得到美，你还不够资格。哎，孝敬一下岳母就这么难啊？妈，我回来了。哎，嘘，小点声，俩小子都睡着了啊。哎，三儿，我怎么听小妹说你那公司要搬回来了？您先甭跟我说这个啊，我问您，您是不是又做糊涂决定了？妈怎么能糊涂呢？妈从来都没糊涂过呀。这事儿你得问他啊。是，梁半家啊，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？他三姐啊，那个妈吧，她不糊涂，是我糊涂，真的，这次是我糊涂了啊。三姐，小楚，小妹呢？我不是让她罢工了吗？大姐让她上班去了。我说你都快赶上圣母娘娘了。反正我不管，这件事情没有我同意，你们谁说了也不算。哎，那三儿，你别走啊！傻老大还不快追他去！哦，他三姐，他三姐，你等等我。总算回来个出气的。什么？妈跟你说了半天都白说了？白说不白说，反正就是不能让他们舒舒服服的抢走我的服装店。这怎么会成你的服装店了？真是！您没看见那服装店写着我的名字吗？楚楚。那你的服装店也是妈的呀？他三姐啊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事儿妈做的对，我就是喜欢孩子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喜欢归喜欢，这是两码事儿。我不是跟你说过，让你找个保姆带孩子，成天跟着你不就完了吗？那不行，那种感觉啊，它可不一样。哎，他二姐可说的对啊，咱们家人根本就没把人刘倩当成自己人。哦，我说你怎么说变就变了？我可告诉你啊，二姐她有私心。没有，这次绝对没有。而且我也没告诉他这事儿，怎么我俩就话赶话把这事儿给说出来了？而且他说的是对的，要不说你傻呢？这事儿我不傻。二姐为达到目的，做事从来都是不留痕迹、神龙见首不见尾的，你知不知道？她这么做，就是为了让你给她好好看孩子。我愿意，他根本没逼我。哎呀，我求求你了，这事儿你能不能不管？不行，不行也得行，我是大姐，我说了算。走，哎，不行，别闹，走，来。我跟你说，你以后啊结了婚生了孩子，我也给你带孩子啊。哎呀，你那表啊，你疼我了，我看看哪儿疼了。哎，你这还破表不是让你换了吗？现在几点了？都3点了，这才1点半。我就喜欢这个，我习惯了。你跟我说实话，小妹跟素想想通了没有？小妹想通了，素小上班了，我想她迟早会想通的。这个刘倩揍，别让我看见她，看见她我就啪啪啪一顿大耳光子。哎呀，就知道占便宜。哎呀，行了啊，别生气了，走，跟大姐啊回家去啊。来，走，走。哎呀，行了。小心啊！哦，怎么了？看见了吧？长得咋样？这长得吧，挺漂亮的。可她为啥一直没结婚呢？哪只是没结婚啊，就连对象都没处过。哎呀，该处对象的时候吧，他爸爸去世了，后来就为了弟弟妹妹的生活，现在啊，他们家的钱都是他挣的，日子过得过好着呢。街坊邻居的都羡慕，现在啊，都有点嫉妒了。陈姨，那我现在能不能见她一面？过几天吧。
我跟他妈都说了，可能这几天啊没腾出功夫来。可是陈姨，我明天要去东北出差，这一走就是1个多月呢。哎，要不，你在屋里待会儿，我去跟他妈说，他妈去买东西去了，我到门口迎迎啊。我去啊。徐敏荣，徐敏荣，哎呦，我说徐美荣啊，这不洗一洗也不怕拉肚子。嗨，哎，你说哈，这是不一样了。这刚什么时候就能买着葡萄了？尝尝，可甜了。哎，前些日子我跟你说的那个跑市销售的那个小伙子，今儿来我们家了，待了半天了，在窗户上那儿一看那傻春儿，就不动弹了。八成啊是看上的。这事儿我不管。哎，你要不管，我可让他走了啊！你直接跟傻老大说呗。我哪敢呢？这么多年，一句话都没跟我说过。啥你老干缺德事儿？我们家傻老大呀，记恨谁啊，一辈子都忘不了。那还是算了吧，算我多管闲事儿。哎，别急，行，我跟他说说呗。不过，哎，他同意倒插门吗？同意呀。他要不同意，我介绍这个干什么？这还差不多。可好了，人家要倒插门。哎，苗苗，不许给弟弟吃葡萄啊！别让他给弟弟吃啊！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人家兄弟8个，就是因为家庭困难把婚姻给耽误了，不是二婚，这你打灯笼都找不着。妈，您知道这叫什么吗？这叫好货不便宜，便宜没好货。你这买东西呢？妈，我爸说什么来着？苗苗，别给弟弟吃葡萄啊，听话啊！哎，真乖。哎，我是跟你说正事儿，你怎么东一榔头西一棒子的呢？哎呦妈，我这也是正经事儿啊！哎，你说，哎，这葡萄核要进这宝宝的气管里，你现在还有心思在这说话呀？说正事儿。哦，对，当初我爸说什么来着？这叫近红则红，近墨则黑。你想想那个陈留氏，他能介绍什么好对象啊？你怎么对人这么有偏见呢？哎，你给妈个面子，见见吧。那我不去，什么呀，这都是。哎，这事儿我跟小楚说了半天了。小楚，你跟你大姐说，啊。哎，葡萄。哎呦，大姐，你就去看看呗，让妈觉得好像我拦着你似的。苗苗，咱吃葡萄。大姐就去吧，我看啊，你现在成我妈了。来，咱们吃葡萄。看着苗苗啊。我不给你吃呢。